大家好，我是悟空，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儒雅随和的文才成精的走在路上被自己心动女生背叛决定捅了世界的故事，橡皮轮胎杀手。这是一个没有原因的世界，所以接下来所发生的一切都完全没有什么理由，没有原因。我叫小夫，我是一个刚刚出生的帅气轮胎，因为刚刚出生，所以我连路都走不好，走着走着就摔倒了，哎呦好疼。我一路走着就这样漫无目的的走着，在路上我遇到第一个拦我路的空水瓶，因为我刚刚出生还没有别的技能，所以只能从他身上压过去。路遇第二个挡我路的蝎子来来，这个蝎子来来也是刚刚出生的，肯定没有我帅气的小夫强大，所以我也从他身上压了过去。路遇第三个挡我路的空酒瓶，哎呀我小夫太年轻了，还不是他的对手，我只有强行升级获得一个新的技能。随着我胎身的一阵抖动，再加上我的死亡凝视，空酒瓶就这样伸腿瞪眼死翘翘了。哈哈哈哈，这个技能真是太好用了呢。小夫我走了一天走累了，先睡觉再起来。醒来的我本准备在小溪边喝点水，没想到一只可爱的兔兔也想和我抢水喝。俗话说得好，一个轮胎有水喝，再来一只兔子没水喝，不好意思了可爱的兔兔，我才是主角，所以只有委屈你伸腿瞪眼去吧。消灭了一只可爱的兔兔，我继续走在路上，很舒服，帅气的我总有上天眷顾着，这就让我遇到了我的心动女生静香。可是静香开着车，我一个未经人事的小轮胎追不上，只有抖动身体再加上死亡凝视让静香的车熄火。可是一个没长眼睛的家伙把我撞飞了，你让我在我的心动女生面前出丑，你这个人兄弟，下一秒钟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残忍，看我身体抖动再加上死亡凝视你还敢和我对视，那不好意思兄弟，你可以去领盒饭了。追上了我的心动女生，她正在准备洗澡，这就是我作为轮胎的优势，可以明目张胆的欣赏静香。我在静香旁边开了一间房，早上我正在洗澡打扮好了去见静香，旅店服务员竟然就这样把我扔出了房间。大家都知道小布是一个非常随和儒雅的人，遇到有人这样对我，我肯定是不能忍的呀。静香真的好美呀，就是游个泳都这么有魅力，上天对我真是太好了。不过好像我解决了服务员的事情被警察知道了，还被一个小伙子看到了我作案的时候，很显然警察不会相信一个傻小子的话，老板觉得傻小子让他在警察面前丢了脸，冲着我撒气把我丢到一边。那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很儒雅随和的，他是什么下场大家应该也都知道。可是我杀他的时候被警察看到了，警察居然找来了静香帮忙，找了一个假人来装静香，还在他身上绑了炸弹，想让静香激怒我，让我杀他的时候把我炸烂。但是他们的豆腐渣炸弹并没有炸死我，警察恼羞成怒拿着枪杀了我。你杀的只是我的皮囊，我的灵魂还可以复生，这次我复生到一辆自行车上，小夫我依旧是那么儒雅随和。走在路上召唤来了我的轮胎伙伴，准备拿下整个世界。看完本片，大家对儒雅随和的小夫有什么想说的吗？欢迎在下方评论。我是悟空，我们下期再见。